爾時，太上老君在清淨天上，大福唐國，長樂社中，與非天神王，真仙大聖，諸天帝主，聚集清淨天，老君光影漫天，仙樂自鳴，天花遍滿，異香飛揚，諸天諸帝，三界群真，雲集台下，作禮記筆，環拱座前，咸聽說法，時有五樂獻花，四毒供寶，是時，有一道人名曰至真，頃權長貴，上白老君曰：見人世間，孤獨眾生，男無妻子，女無丈夫，尚未配偶，單身者多，陰陽失調，如何揚解？老君曰：眾念月老，陽分真經，眾仙稽首，答禮齊聽。老君曰：世間男女，婚姻不順，種種惡因，皆是自身造惡所致，有因前生，有因今世，呵風罵雨，不敬神旨，瞞天昧地，褻瀆神靈，貪親嫉妒，惡口妄言，不孝父母，不尊師長，不知禮義，不明廉恥，奸盜邪淫，至情縱慾，以榮為恥，以恥為榮，毀人財物，壞人聲名，淫人妻女，誘人丈夫，損人之短，懸己之長，身在中土，信奉邪教，心念狐疑，毀謗大道，心信夷狄，辱罵聖賢，胡言亂語，罵神清正，拋宗棄祖，不念人倫，致使星辰失道，運限滯留，陰晴不測，寒暑不調，乾坤劈破，天地崩裂，家庭不睦，夫妻不和，豈不知人心即是天心？人心不古，天心不正，吉慶遠離，禍患相侵，孤鸞入命，寡宿同情，咸池沐浴，紅艷桃花，搞婚殺，破婚殺，重婚殺，離婚殺，革婚殺，桃花殺，重夫殺，重妻殺，井水殺，三丁殺，八敗殺，孤寡殺，殺殺相隨，苦不堪言。老君曰：吾自混沌之中，無始劫前，號曰原始天尊，創36天，三界十方九地，及萬千世界。創世之初，名曰上古。上古之人，人心純樸，懷道普德，不貪不欲，各足於身，但用至誠，即能得道。夫敬父愛，以合陰陽，妻賢子孝，即合天心。下古之人，人心狡詐，為求財寶，不惜姻緣，賤命重財，貪淫戀色，夫婦不睦，破國亡家，內懷萬惡，外結兇狂，
相繼滅亡，未曾自悟，唔泯眾生，分身下界，為度眾生，歷劫演化，隨方設教，教名不一，吾於東方，即立東方之教；吾於西方，即立西方之教。觀其習俗，因人施教，教人孝悌，以盡人倫；教人禮儀，相互恭敬；教人誠信，以明廉恥；教人仁慈，敬愛萬物；教人明理，以辨是非；教人守義，以盡忠心；教人智慧，能知取捨。法有千萬，得一是道。天下萬教，圓歸大道。吾勸後輩門人，不可己是人非，中原一體，教化痴愚，不增養福，不貪養祿，以儉養，以仁養心，以敬養慈，以義養孝，以博愛養天下萬物。若有正信男女，歸依道經師寶，信奉大道，供養天尊，孝順父母，合同六親，發心轉誦此經350遍、1500遍，踴躍懺悔，悔過消刑。若復有人得遇真經，無力修奉，可請道士女觀，或一或二，或三或五，就於公觀設立壇場，持誦月老陽分真經，得聞妙法，棄惡修善，依經奉行。老君曰：即有10界天官，滿空聖眾，賜福赦罪，消災解厄，廣大惠力，無邊法顯，濟民救苦，福應萬靈，宿世冤仇，成福消散，百福千長，居於家中，夫妻恩愛，家庭和睦，父慈子孝，老少安寧，疾病遠離，災難無侵，後世子孫興旺發達，十相端嚴，人中顯貴，是時至真道人，心生哀憫，再拜老君曰：復蒙老君，垂賜金言，為諸眾生演說是經，懇請道君恩准我等，將此真經流布於世，利益萬民。老君曰：善哉善哉，汝可宣揚此經，弘揚正教，福利無邊，普及眾生，永沾聖善。眾神稽首禮謝，即說讚曰：男婚女嫁前世緣，姻緣合成好百年。月老辭下雷令響，訂婚宮中各號名。雷令響起各號名，陽婚解殺奉先經。謹請月老先師降，引線紅娘坐堂中。恭請壽星速下界，天禧星君降臨壇。配偶仙官急到此，合夥兒先來作證。撥元童子前引路，合婚郎君後邊行。連枝比翼結合好，造就盛世樂太平。今日兩姓聯成姻，
必成千古留佳名。情定終身結美滿，龍燭輝煌照花堂。玉人交拜合千載，天配良緣發齊眉。互敬互愛家道昌，花燭成對人成雙。人間至美姻緣事，夫妻恩愛好百年。前途無量子孫昌，家情瑞長在廳堂。諸大星君揚分薩，和和美美百世芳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合分月老仙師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合分配偶仙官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合分合夥仙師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合分天禧星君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合分引線童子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合分牽線郎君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南斗六司星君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北斗七元星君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降臨正照星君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上宮九曜星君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十二宮中星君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本命元神星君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年月日時星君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紫氣月缽星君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消災解厄星君。至深朝禮，揚分解殺大聖，長生澤福星君。老君曰：吾今說法，普濟蒼生，利益萬民。以陰陽闡述大道，以善惡追尋本源。善升天堂，惡入地獄。善惡報應，出於言行，成負因果，自作自受。善惡之念，源於自心，心起於善，吉神擁護；心起於惡，凶神推波。天堂地獄，由此區分，是非禍福，由此報應。善信男女，辨明陰陽，區分善惡，歸依三寶。是道則進，非道則退。積德累功，慈心於物，忠孝有體，正己化人。持奉真經，弘揚善法，既有紅鸞照命，天喜同行。月老牽線，佳偶天成，連枝比翼，琴瑟和鳴。此經言言滅罪，句句消災，字字解厄。項項賜福，卷卷合分。諸般冤家，咒詛消除，揚解信事。男女某某填入自己姓名，命宮行年有孤星，星神逼克分難成。歲煞刑沖分不順，寡宿臨身心不平。桃花入命分多變，沐浴隔分又濫情。若遇陽刃從分煞，
婚姻幾次刻不停，勾絞離隔破婚殺，哭聲幾度到天明。試問誅殺如何解？急急持誦月老經，天喜星君散災厄。月老先師係紅繩，引線紅娘來恭賀。配偶仙官到家庭，五福星君賜福壽。恩愛夫妻共和鳴，孤鸞寡宿皆消滅。隔分凶殺逃出城，桃花沐浴從此散。鸞鳳和鳴人恭敬，家庭和睦多吉慶。妻賢子孝樂太平，諸天吉神來擁護。喜見玄壇奉仙經，叩請諸神解災殺。千祥百福自天成，訂婚宮中有災厄。月老先師解消除，相思宮中有災厄。配偶仙官解消除，姻緣宮中有災厄。引線童子解消除，婚姻宮中有災厄。合婚郎君解消除，配偶宮中有災厄。天喜星君解消除，本命宮中有災厄。白虎星君解消除，財帛宮中有災厄。財寶星君解消除，兄弟宮中有災厄。解厄星君解消除，田宅宮中有災厄。吉神星君解消除，男女宮中有災厄。牛郎織女解消除，奴僕宮中有災厄。福祿星君解消除，夫妻宮中有災厄。婚姻星君解消除，遷移宮中有災厄。青龍星君解消除，疾病宮中有災厄。天醫星君解消除，官祿宮中有災厄。天官星君解消除，福德宮中有災厄。福神星君解消除，相貌宮中有災厄。寶雙星君解消除，信事宮中有災厄。本命星君解消除，五陰邪淫有災厄。五副星君解消除，水溺火焚有災厄。正平星君解消除，血光產難有災厄。貴人星君解消除，解冤釋怨有災厄。解冤星君解消除，冤家債主有災厄。澤福星君解消除，太上老君說經已畢，長光籠罩，辭別眾仙，身騎鐵牛，騰空離去。一切諸天上帝，三界十方眾聖聞說此經，皆大歡喜，信受奉行，稽首禮謝，即說咒曰：干男坤女，前世姻緣，月老先師，配遇周全，婦敬夫愛，相互包含，忠貞不移，恩愛綿綿，尊老懷幼，子孝妻賢，幸福美滿，合好百年。謹請月老先師，急急如律令敕，遙彈恭請和合來。從此兩小再無猜，郎君拉着妻子手，妻子踏入郎君懷。金童玉女兩邊排，引線紅娘道起來。月老天喜同恭賀，青龍白虎護家宅。急急如律令，月老和合真經中，